尖椒牛肉粒。尖椒切粒，小米椒切粒，姜切丝，蒜切片，牛肉切丝后切粒，放入盐半勺，生抽半勺，蚝油半勺，加入姜丝，鸡蛋清30克，淀粉1勺，拌匀腌制10分钟。锅中放入适量油，油温烧至70%热，放入牛肉炒至变色，盛出待用。锅中留底油，放入姜蒜爆香，放入尖椒、小米椒、牛肉炒匀。放入豆豉、香辣酱，生抽半勺，盐半勺，鸡精半勺，白糖半勺，翻炒均匀即可。